药师在我家，我家。耶，赞哦！欢迎朋友们回到的是伟华的幸福生活馆，药师在我家的单元。这个单元是由台北广播电台与台北市药师公会共同直播，由台北市药师公会的药师们为大家在用药的安全、药品的知识、药品新知的部分提供正确的观念以及说明。我们今天在节目当中为大家邀请到的是台北市药师公会医院药师委员会的委员，也是台北市立联合医院仁爱院区药剂科主任方乔林药师，在空中和大家一起分享。乔林药师你好。各位主持人，各位听众大家早。欢迎乔林药师。我们今天要和大家来分享的主题呢，是避免皮蛇找上身啊，介绍带状疱疹的预防还有治疗。我们要进行今天的主题之前，要邀请空中的好朋友们还有乔林药师一起的来听听看今天的情境小故事，听故事咯。阿明在加油站工作，经常上大夜班，上个月才确诊新冠，前几天眼睛附近长出疹子，阿明觉得是被蚊虫咬，自行擦了万金油没有改善，后来疹子附近的皮肤出现了刺痛感，他去看医生才发现是感染了带状疱疹。阿明觉得有点懊恼，领药的时候询问药师为什么自己会感染，以及有没有特效药让病快点好呢？药师，医生说我感染了带状疱疹，可是啊，自从得到新冠以后，我用餐前后一定都有洗手，怎么还会得到带状疱疹啊？带状疱疹啊，感染的途径很多，像是共用餐具或是空气传染都有可能，加上啊作息不正常，这些都有机会会增加感染的风险哦。药师，那有没有可以让病赶快好的特效药呢？医师啊已经帮您处方抗病毒的药品，只要依照医嘱按时服完疗程，就可以加速水泡的愈合跟减少后续并发症的发生哦。但是最重要的还是要多休息才能够好得快。好吧，我知道了，谢谢药师。乔林药师。是，我们刚刚在今天的小剧场当中哦，听到了新冠病毒还有这个带状疱疹的病毒哦。我们先请教一下乔林药师，带状疱疹和感染新冠病毒之间它有什么样的一个关联性呢？我们知道最近这个 COVID-19 的疫情已经逐渐趋缓了嘛，但是还是有部分的民众因为长新冠的并发症而受苦。那根据2022年美国的研究指出，这个50岁以上的人如果曾经感染新冠肺炎，那相较于没有感染的人呢，他感染带状疱疹的风险高出了 15%。 那如果是在确诊的期间呢，曾经住院治疗，那感染风险会更高，达到 21% 左右。那在台湾呢，医师也发现到我们近一年 COVID-19 确诊过后的病人呢，病愈后发生带状疱疹的机会也是相当常见的。是，哎呀，所以大家不能够轻忽的是长新冠的问题，对不对？对对。而新冠病愈之后，也要特别留心带状疱疹的一个发作。哎呀，糟糕，我好像也是属于那个美国研究的那个高出15%以上的这个族群了哦。好，所以我们今天要对抗的敌人就是带状疱疹了哦。认识敌人当然才知道怎么做预防。那我们在上个礼拜的节目当中，孟山药师也带大家认识了带状疱疹以及带状疱疹的疫苗。那我们今天呢也请乔林药师再次的带大家来复习一下带状疱疹的成因还有它的传染的方式，到底什么是带状疱疹呢？乔林，
OK， 那带状疱疹呢，就是我们常以前常听到的是皮蛇，那它是一种病毒感染所造成的疾病。那通常是在小时候第一次被感染的时候，我们称之为水痘。那痊愈以后呢，这个病毒就会潜藏在我们的神经节当中。那当我们年纪大，或者是免疫力下降，或者是说像说作息不正常啊、压力大啊、睡眠障碍，或者是得过 COVID 的时候呢，它就有可能再次的复发，那带状疱疹的形态表现出来。是，所以还是跟我们的一些的免疫力下降有很大的一个关联性哦。对对，没错。嗯，那带状疱疹它的一个发生的几率高吗，乔琳？带状疱疹的话呢，大概是目前来说它的发生的几率呢，大概是50岁以上的人有将近 95% 的人都曾经罹患过水痘嘛。嗯，那这些人呢都有可能会发生带状疱疹的机会。那在台湾呢，大概每年的病例数大概有12万人以上，不过这个疾病是随着年龄的增加，它的发病率也会提高。一般来说80岁以上的族群呢，大概是50到60岁的两倍哦。哎，所以跟年龄真的有关系哦。我们再次的提醒一下正在聆听的所有的好朋友们哦，如果是属于比较年长者的话，也要特别的注意哦，这个感染带状疱疹的一个问题哦。那另外呢，还有哪些的族群它也是容易感染带状疱疹呢？一般就是在有一些慢性病的，或者是像癌症的病人，或者是一些免疫力不全的病人，这些病人都是有可能比较容易得到这些疾病的啦。是是，真的现在生活压力大哦，所以压力大的人也是比较容易感染带状疱疹哦。对对对，作息不正常压力大都有可能。是，好，这些族群的朋友们要特别注意跟小心哦。所以其实饮食生活作息正常哦，就能够抵抗很多很多的一个疾病的感染，对不对？我们的免疫力呢就不会因此而下降了哦。那另外这个带状疱疹哦，刚乔琳药师也特别的提到，它是跟那个水痘病愈之后的一个病毒，它潜藏在我们的一个身体当中嘛，免疫力下降之后呢，它又会再度的一个复发哦。那要认识一下它的一个传染的途径是什么呢？比方说我们家人有人得了这个带状疱疹，有没有？那我们跟他同住的家人会不会因此也容易感染带状疱疹呢？对，没错，这是比较有可能的机会。那它的传染途径呢，包含就是皮肤的直接接触，那飞沫或者是空气传染，或者是接触到这个带状疱疹患者的水泡，也有可能造成传染。一般来说，像共用餐具或者是毛巾，或者是接触到患者的衣服，甚至触摸过的物品，都有传染的风险。那它的传染力呢，通常是在这个红疹出现以前的5天开始，一直到这个所有的病灶结痂为止，就是这个水泡结痂为止，它都是具有这个传染力的。那是以病人出现水痘疹之前的传染力是最高的。哦，哎，这时候如果同住的家人，乔琳药师该怎么办啊？就是他的衣服要分开洗，然后吃的餐具也要消毒，是这样吗？对，就是分开，不要共用餐具，然后不要靠得太近，这样，因为飞沫也是有可能传染的，哦，所以尽量就是不要去跟它太接近，这样子就可以。它的那个病毒酒精杀得死吗？一般来说，酒精是有帮忙的啦，对于这些病毒感染都是有帮忙的。当然就是用这个他使用过的东西，然后用这个酒精喷一喷，然后30分钟之内不要去接触。应该都是会有帮助的哦。所以就是刚消毒完，也不要那么快的去接触他曾经碰过的东西，对不对？对对对。哇，那个共用浴室的话，乔琳药师是不是要更小心了？对，最好是能够，如果比较仔细的人呢，他是会用这个消毒水，就是这个漂白水去清洁过，然后再去用，这样是最好的。是是，那这个感染带状疱疹它会出现哪些的一个症状呢？我们通常都知道说它冒水泡出来之后就知道，哎，有可能是嘛，对不对？除了水泡之外呢，它前面还会有哪一些的症状？
通常是在水泡出现前的4到5天之前就会有一些症状出来，那包含就是局部的神经抽痛或者是刺痛。那如果现在这个水泡可能是长在耳朵附近，那这个还没长出来之前，你的耳朵耳壳这边可能就会有点抽痛的感觉。那如果是胸部的话，可能胸部这附近也会有胸痛的感觉。那有些患者他会抱怨说他的患部附近的皮肤会出现痒的感觉，那这时候因为皮疹还没有长出来嘛，常常会被怀疑是其他的疾病。所以乔林药师有可能会被那个误诊，对不对？对，有可能一开始的时候就是去看医生，可能一开始的时候还没有长出来之前，可能会做一些检查去排除这样子。然后之后接下来几天呢，就会长出这个红斑性的一个丘疹。那通常这个丘疹呢是会痛的，且出现在身体的单侧。那很快的呢就会长成水泡，那这个水泡会沿着我们的神经蔓延。那比较常发生的部位是在腰部、胸部或者是头颈部。那通常呢7天内就会停止出现新的皮疹。那一般来说，在一般人他的免疫力正常的状况下呢，投药以后2周以后，他的水泡或者是皮肤溃疡的现象都是可以慢慢痊愈的。那如果说一开始没有就医的话，那症状容易在2周内加重，那严重的时候可能会出现一些后遗症，譬如说慢性的神经痛，那这些神经痛都有可能持续数月甚至今年累月这么久。哇哦，所以在初期症状的时候就要多加注意跟小心，对不对？不能够拖，你一拖的话呢，带状疱疹它的一个治愈的时间会拉得很长哦，因为这个神经痛真的还蛮可怕的哦。因为上礼拜我们提到的是那个痛起来要人命啊，而且它的带状疱疹它在出现之前，那个神经痛跟那个皮肤痒，只要接连出现这两个症状的话，乔林药师是不是就要多加注意跟小心，跟不能够轻忽了？对对对，没错，这是两个最典型的症状，就是痒或者是痛，神经抽痛，就要尽量的去医院去看一下医生，去排除一下到底是什么原因引起的。是，不要像那个我们今天情境小剧场当中的那个主角哦，他那个他后来自己去买那个药膏乱涂，反而会让那个症状加剧，对不对？对对，有时候有些他觉得痒，他就去擦一些青草膏啊，或者是万金油啊等等，那都可能会延误这个病情的进展这样子。是，所以接下来我们就要好好的来认识跟了解，感染了带状疱疹之后哦，它的一个治疗方式有哪些呢？乔林药师，那一般治疗的方式呢，是以这个预防感染跟症状缓解的部分。那首先呢，第一个就是要尽早的给予抗病毒的药物。那通常是在最好是在症状出现的72个小时内投予，这个是效果最好的时候。那尤其是在皮肤出现红疹水泡之前，那早期投予呢是可以缩短我们的发病的时程，那也会减缓这个神经急性的神经炎，跟加速我们皮肤伤口的愈合。那另外提醒大家，就是这个抗病毒的药物需要吃完整的疗程，那服用的时候需要多喝水。如果是肾脏功能不佳的人呢，经过医师评估，它是可以减少这个用量的。第二个部分是预防感染的。那如果是水泡已经出现了以后呢，要提醒大家就是避免去这个抓破这个水泡，让它破裂。那要注意伤口的清洁，然后不要自行去涂抹一些药膏，譬如说刚刚说的青草膏或者是万金油，那以避免这个感染。那如果水泡破裂的话，要需注意这个清洁的部分。那必要的时候，医师会评估使用这个抗生素的药膏来治疗。是，不过因为如果那个水泡长出来哦，刚刚也提到，其实在那个腰部的地方也是经常发生带状疱疹感染的这个部位嘛，吼，如果在背后的话或者是前面的话，如果感染的部位比较大的话，难免躺下来睡觉的时候一不小心会压迫那个水泡哦。对，有可能啊，所以就是最好是有一个隔着会比较好，譬如说纱布把它隔着，这样也是可以的。是是，所以空中的好朋友们，如果一不小心感染了带状疱疹哦，当然避免这个带状疱疹的水泡破掉。如果一不小心有破掉的一个状况的话，一定要注意清洁，因为避免这个感染状况发生。对，没错。那个我们说的痛起来要人命，那个神经痛该怎么办啊？
神经痛的话，通常感染带状疱疹的病人啊，大概有10-15%他是有可能并发这个慢性疼痛的。那通常一般这个疼痛如果超过3个月以上，就变成是一个慢性的疼痛。那一般来说，医师可能会合并一些消炎止痛的一些口服药或者是外用的药膏，另外有一些效果不错的口服抗癫痫的药品或抗忧郁剂，他们对于缓解这个神经痛都非常的有效。那耐受性，病人的耐受性也是不错的。是是。那另外乔林药师刚也提到了，如果你在初期的时候有症状出现，你没有及时的就医治疗的话，他的一个状况就会加剧嘛。加剧之后呢，可能整个神经痛啦或水泡增多破裂的状况会持续的比较长的一段的时间哦。那如果我们在初期就发现就去治疗的话，大概整个的疗程到好大概多久的一个时间呢？通常的话是在2周以内就会好了，通常7天内就会停止这个皮疹的发生。水泡的发生。那一般来说如果有去投予一些抗病毒药品的话，或者是在正常免疫的状况下，2周内应该都是会好的。好，所以2周内会好，大家就不用太过于担心哦。我们比较担心的是大家就是延误这个拖了很多的时间，那你呢整个治疗完成就会比较长的一个时间才能够痊愈哦。那另外就是除了药物的一个治疗之外，还有什么样的一个预防的方式呢？乔林药师有没有要建议一下的？第一个就是可以施打疫苗，那推荐就是50岁以上的成人去施打疫苗的，尤其是免疫力不全或者是有比较多慢性病的人是比较推荐的。那另外之前如果发生有得过带状疱疹的病人呢，那短期内再发生的几率其实比较低，但长期来说还是有这个复发的风险。所以如果想要提升保护力的话，建议在医师评估后施打疱疹疫苗，这是第一个部分。那第二个部分呢，就是增强免疫力，这是最重要的。因为这个疾病会产生，通常是我们免疫力下降的时候，病毒才会侵袭我们，所以我们平常要增强自身免疫力才是最好的预防方法。是，不过我们知道这个带状疱疹的疫苗，它的一个接种的费用好像要自费哦。对，自费的。问一下啊，乔林药师，目前大家对于带状疱疹疫苗的一个接受度是如何的呢？因为它的费用还蛮高的。对，其实就我们医院来说，施打这个药品的人还是蛮多的。对，因为他50岁以上就比较建议施打，所以病人的接受度还是蛮高的。不过还是提醒一下，特别是这个现在疫苗2种嘛，那他施打的期程也是不一样的，所以建议还是可以在医院询问过医师以后去做一个适合的评估的。是，那在增强免疫力的部分，乔林药师有没有什么要提醒的呢？当然就是要作息要正常一点啊，然后饮食要均衡一点，这样睡眠要充足，这样在我们的免疫力才会有提升，那避免经常的熬夜，我想这些都是可以让我们身体的免疫力提升的方法。是，了解，谢谢乔林药师的分享哦。当然也不要忘记持续锁定的是每个礼拜二伟华的幸福生活馆和台北市药师公会一起在空中守护大家用药安全的药师在我家的单元。再一次的谢谢台北市药师公会医院药师委员会的委员，也是台北市立联合医院仁爱院区药剂科主任方乔林药师的分享。乔林药师，谢谢您。谢谢，谢谢大家。